大家好，今天的话会跟大家来分享云服务器和网站的安全防护。我们会用到 Fire2Ban 开源的防御工具，它的原理非常简单，就是通过日志判断，然后拉黑 IP。我也是问了 ChatGPT， 我说我想搞个防御，大概用哪一些软件比较好？映入眼帘的呢，就是 Fire2Ban， 非常好用的一个工具，可以防暴力破解。包括我们今天也会讲到跟你的网站 Nginx 站点进行搭配去使用，拦截恶意 IP。 好，首先呢，我们准备2台 VPS， 一台是 CentOS， 一台是乌班图，这2台呢也是比较有代表性的。先把它们暂停，重装一下系统。 CentOS 7.9 啊，这个版本也是比较主流的，大家都在用的。今天用的是 Lightning Node， 很多小伙伴应该知道，我之前分享过，很多小伙伴用不习惯啊。其实他家有很多 IP 还是可以用的啊。我选择了一个墨西哥和个迪拜。那我们现在这边是乌班图 22.04， 我们2台机器，左边是乌班图，右边是 CentOS。 打扁其实跟乌班图一样，所以大家共用命令，因为乌班图是基于打扁的。好了，这下呢，我们回到博客，我们开始执行命令，是我们的打扁和乌班图的命令啊。我们这边是 update， 要更新一下系统索引，去安装我们这个 Fire2Ban， 这一串复制一下。好，右键进来。那我们的 CentOS 呢，它是这边 update， 它要装一个依赖库啊，库装好以后里面才有这个 Fire2Ban， 还要装一个 Nano 啊，因为它默认 CentOS 里头不带 Nano， 这边让它执行运行，我们这边呢回车。这是2个系统之间的一些差异。那整体上来讲呢，我们比较流行的打扁和乌班图呢是安装的比较快的，我们 CentOS 呢这边可能会慢一点。乌班图和 CentOS 都已经装好了，我们把屏幕清一下 Ctrl+L 清一下屏，这样的干干净净的比较舒服。好，那我们继续回到博客往下啊，我们这边开始启动它。 OK， 我们依然使用这个包管理程序的命令，我们 start 我们的 Fire2Ban， 把它复制一下。这时候2家的这个命令都是相同的了，大家没有什么区分，让它开机自启，输入一下，这2边弹出来信息不一样没关系，就表明已经成功了。好，再往下我们来看一下他们的，这个是代表他们的状态，那我们要看 Fire2Ban 的状态，我们复制一下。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呢，这块红的就表明它现在没启动好，这边是绿的，没关系，其实不着急，一个是失败的状态，一个是成功的状态，但成功它也没有完全配合规则去使用。接下来继续，我们这块使用了 CP， 就是 copy 的意思，主要的规则文件 configure 备份一份本地的 local， 把这个文件备份成 local。 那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未来以后就不会去编辑这个原始的模板文件了，我们就会使用这个成为我们本地的主文件，操纵这个就会改变我们的 Fire2Ban 的配置信息。先复制一下，这是 Fire2Ban 文档里的常规操作。复制好以后，我们就要用 Nano， 所以我们去编辑刚才复制的这个，就要 local 命令去编辑配置文件。它没有装 Nano， 这个乌班图也没装 Nano。那我们这边装一下吧 ，apt install 空格，然后 Nano apt install， 然后 Nano 就装一下 Nano， 回车。它竟然也不会自带，出乎我的意料。好，这样的我们的 Nano 就装好了，我们再重新输入一下，然后去指向这个文件，我们需要编辑这个文件，回车。我们可以看到这边2个颜色是不一样的，但是内容是相同的。在 apt 这个包里的 Nano 的版本是比较新的，它是会有一些备注标记啊这些可用的，但是在这边呢就是纯白的，看到了吗？纯白的这块呢就是我们全局的一些参数信息。这个是 ban time， 你如果把它关小黑屋要关多久，这个是10分钟的意思。那这个呢是在10分钟内如果有5次尝试失败，它就会把你ban掉，关小黑屋关10分钟。把 IP 关的比较久的话，我建议大家把这个块调，那就是2个小时吧。这边其实就是类似于它给你的一些模板，你可以照着它这些模板去配置。阿帕奇，那么再往下啊，就可以看到这个 Nginx 的，这个待会儿我们都会讲到，这个是防止 boot 机器人的，还有 PHP， 还有 MySQL 等等这些的防护。但是我们今天不会讲那么多，我们今天只讲 SSH 的防暴力破解，还有我们站点防护的相关知识。OK， 我们这边就只改了这个120秒，对吧？那我们就 Ctrl+X+Y 回车。
那我们这边的话就暂时不改 Ctrl X 就直接退出来了。这样的我们的主配置文件搞定了啊，我们重启一下服务，这是你改完配置文件标准的一个操作啊，我们把它复制一下，两边都可以重启一下啊。接着往下，我们要配置 SSH 的防暴力破解的规则，我们需要到根目录下的 etc， 然后 Fight2ban 里的 journ.d 的这个目录下去把所有的文件删掉。这个是所有系统都可以这样去操作的，因为有的系统它会自动生成。我们打开两边的文件管理器，先到这边来，我们看一下 etc 进去，我们这边找 Fight2ban， 看到了吗？点进去，进入这个，看一下里面有文件吗？那我们再看这边。同样 etc OK， 我们找到 Fight2ban 进去，也有一个这个.d 的 Fight2ban， 它判断系统以后自动生成的，往往对我们来讲呢不会特别准确，有可能你的系统发行版不一样，它判断不了，所以你的程序启动不起来，把它里面的文件全部删掉。右键进来回车，.d 的目录下就空了，.d 的目录下也空了。这样的大家都来到了同一起跑线。我们接下来呢要编辑一个 ssh.local 的文件放在这个目录下的 Nano 呢会监测你这个目录下有没有这个文件，如果没有的话它会自动帮你创建。我们为什么会用这种方式像外挂一样的单独对某个模块进行配置呢？是因为我们如果直接编辑主配置文件的话，主配置文件里面的内容会很多很杂乱， Linux 程序呢他们都会挂出来一个配置，那这样呢我们只针对这个配置去处理影响整个程序优先生效这个配置内的内容，所以这是比较方便我们去管理每一个规则的方式。当这个程序运行以后呢，它会把这些文件呢跟你的主配置文件合并，去执行配置文件里的内容。那我们就复制一下，我们右键进来回车，它就自动跳到编辑模式。那这边也是配置文件都来了，只需要把下面的信息复制上去就可以了。我们需要开启 SSH 防暴力破解啊，这边变成 true。那我们使用默认的规则，默认的规则对我们来讲就已经够了。为了大家统一呢，最好都是从系统层面上去拉取日志信息，而不是从文件。那我们把这4行复制一下，来粘贴到左边乌班图，粘贴到右边 CentOS。好，我们乌班图 Ctrl X Y 回车退出保存 ，Ctrl X Y 回车保存。那这两个文件就已经保存好了，重启一下 Fight2ban 回车。我们刚才这边是不是有报错的？那我们再复制一下它。那我们右键进来回车，这时候发现它都全部变绿了。那这边呢？这边也全部变绿了，那就表明这两个系统目前的 Fight2ban 都已经正常的启动了，并且适配了我们 SSH 防暴力破解。Fight2ban 自身命令查看当前的状态规则列表，这边呢右键进来回车。我们现在启动了一个规则，看到了吗？这边是1，我们启动的这个规则呢是 SSH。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到 SSH 这个规则，看看它里面有没有帮我们拦截一些恶意 IP， 后缀加上 SSHD， 就是我们前面呢是看总的，加上后面 SSHD， 那就只看 SSH 拦截的情况。CentOS 回车，所以它们产生的结果是一样的。这边是你当前失败的次数，这个是你 total 总失败的一个次数。那我们采用的模式就是从系统拉取日志，而不是从文件拉取日志。当前办掉了一个 IP， 总共办掉了多少个 IP？ 我们办掉的 IP 会显示在这个地方这个就是 IP 地址。明显 CentOS 这边办的比较多，它这边呢办了4个 IP， 那4个 IP 都会显示在这个位置。那这个就已经成功拦截想扫描你端口、破解你密码的 IP， 非常有效。SSH 的规则已经正常的在跑了，防暴力破解的规则就已经加好了，让它可以在后台自己运行。那我们比方说这时候再实时去看，它又发生一些变化了，19个失败，那现在是21个失败。那 SSH 防暴力破解规则我们已经设定好以后呢，我们来看如何对我们的 LDNMP 建站方案的网站进行 NGIX 的防护拦截。好，这个时候找一台待建站的 VPS， 现在就已经其实不分什么乌班图还是 CentOS 还是 Debian 都是统一的了。按下10，我们看一下31，看一下当前站点情况。OK， 我们这边是有网站的我们的 NGIX 版本 MySQL、PHP、Redis 这些，我们现在有2个站证书到期的一个情况，我们也能看见是正在运行的。这个时候我们要用 Docker
强行删除我们的 NGINX 容器。好，这样的我们的 NGINX 容器就已经删掉了。我们回到博客，我们再为它创建一个新的容器。新的容器有什么不一样呢？跟我们以前建站呢，它这边多帮大家映射了 NGINX 的 log 日志目录。那这个目录会暴露到宿主机上，我们就可以让我们的 File2ban 找到这个文件，并且它会用正则表达式来为我们判断哪些是恶意 IP， 哪些可以被ban掉啊，这样的一个原理，我们的日志暴露出来。那我们把整个这一串输入一下，这一串呢就是我们的 Docker 部署容器的命令，大家可以去关注我之前 Docker 入门基础篇。那我们先复制一下，这样就已经重新部署好了。为什么那么快？是因为我当前本机已经有 Docker 镜像了，所以我们部署容器的时候配置一下参数就可以了。文件管理器 Home 这个目录下找到我们的这个 Web， 多了一个 log， 点进去，然后 NGINX， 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是我们访问记录的日志，这个是错误信息的日志。 NGINX 总共就会生成这两个日志。我们确定它存在以后，这时候我们再使用 File2ban。我们刚才使用 Nano 创建编辑了一个 SSH 的，让它再创建一个 NGINX 的 local， 输入进来回车。那这时候又是一个空的文件，我们又可以在里面编辑一些内容啊。这下面还有啊，就是访问你网站的错误身份的拦截，超过多少频率的 IP 这个拦截，这个是爬虫机器人，访问你404啊这种啊错误信息的恶意 IP， 我们都可以进行监测。在下面呢，这个是 PHP 相关的，会安全检测一下啊。使用这5个规则。那我们每一个规则呢都会配它，让它启动，会对我们的 HTTP 就是80 HTTPS 443这2个端口进行监测拦截。依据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访问日志文件，规则都会基于这个日志文件。我们的 File2ban 它是基于日志文件的分析判断拉黑我们的恶意 IP 的，整串都复制一下，一直到这边，然后粘贴就行了。你可能觉得乱七八糟不太好看啊，你自己把这个排版调一下。这些都是哪儿来的呢？这些其实都是在主配置表里都有的，知道吧？我只是把它们拎出来让它们启用。好，我们都弄得整整齐齐了， Ctrl X Y 回车保存并退出。我们重启一下 File2ban， 就让它这个配置生效。我们是直接看这个，我们把它复制一下总的列表啊，状态列表回车。我们发现现在有6个规则了。最前面呢是我们的这个 SSH 防暴力破解的，那这5个就是我们网站所需要用到的。我们 SSH 和网站的规则都已经加好了，我们如何看他们全局当前有没有拦截到什么信息，全局宏观的去关注呢？直接使用 File2ban 的汇总日志，会把你所有的规则的日志全集中在一起，告诉你啊。那我们把它复制一下。好，把它粘贴回车，拦截的一个情况，监测到的是哪些 IP， 拦截多长时间，这个是总的，包括你站点的还有 SSH 的都会显示在这边。那大家如何去退出呢？我们 Ctrl C 就退出了。节目的最后呢，我跟大家来分享我最新就用 File2ban 来做的一件脚本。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到我的版本已经是 1.8 的这个版本，选择这个10啊，我们的 LDNMP 的建站，我们可以发现这边有个 new 啊，未来我会把这个 new 去掉，如果有新功能的话。现阶段呢，这个功能属于一个比较新的功能，所以我后头加了个 new。我们来输入一下35。好，这一键脚本呢会更为方便啊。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很多选项，其实很简单，这个是开启防暴力破解，这个关闭防暴力破解。我们试一下啊，这边2先关闭。因为我们现在已经开了，现在变成5个了，那我们的 SSH 的那个就已经不见了，看到了吗？那我们再回车一下，哎，那我们选择1把它开起来，它就变成6个了，哎，那我们 SSH 防暴力破解的就在这儿了。关一下我们的网站的，那我们选择4。好，哎，现在就只剩一个 SSH 了，大概逻辑就是开关的一个逻辑。那我们把3摁起来，我们把站点全开。所以这6个规则呢，一个规则是 SSH 的，5个规则是网站的。那如果大家想看拦截情况啊，我给大家看一下。那我们选择5，看一下，这个是 SSH 的防暴力破解的，已经拦截了4个 IP。OK， 6回车。我们发现这么多，那目前呢都是0，这个是能监测的，但是如果没有人攻击的话，会很寂寞。看有一些小伙伴想帮我测压的，那帮忙一下吧。那我们再接下来看一下这个7就是我们刚才
实时的列表有几个规则，所有都已经集成进来了啊。这边呢就可以看到拦截的一个情况。那我们这个必须要 Ctrl C，Ctrl C 就退出科技蓝的脚本了。那我们这时候不想要这个程序了，我们选择9，因为它是智能的，会帮你监测你当前机器上有没有 FireToBahn。如果有的话，它就会跳这个界面；如果没有的话，它就待会儿我给大家看。如果它没有的话，那我们35回车。它就自动去帮我们安装 FireToBahn 这个防御工具了，非常简单，一键无脑的全部帮你配置好，不需要你特别的操作。好，这样呢我们6个规则就已经全部 OK 了，删掉了，没有了，重新创建，都是自动化的。整体来讲，我们的防御功能包括我们的脚本就已经完成到这种程度，未来的话会融入更多新的规则啊，更好的防御恶意攻击，更好的保护我们自己的 VPS 服务器。不管是白嫖购买的，它都相当于我们一个心血，虽然让它吃灰，但是我们也要呵护它，照顾它。那这就是我们今天对 FireToBahn 的了解，一个认识。它可以帮我们通过日志来分析判断，监测 IP， 拉黑 IP， 关进小黑屋。当然还有更进阶的，我们未来如果有机会的话，可以跟大家继续分享。好了，那我们今天这期就到这里结束了，欢迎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